好，我这里现讲的一个维生素叫做泛酸，有的时候这个英文叫做 pantothenic acid，pan 就是到处都有的，我们说到处流行叫 pandemic 啊，表示说我们很多食物中都有这个泛酸，通常是不太缺的啊。那 B complex 有时候把这个泛酸它不写泛，它写苯多酸啊，我们了解一下它的功能啊，这功能也是在身上做很多很广泛的功能。哦，这个是它的化学构造。好，看一下，这是酸嘛？这是碳，这就是酸哈。好，这广泛存在各种食物中，通常人类较少缺乏，因为食物中植物、动物都有了。它的功用其实也是很广泛啊，在身体内也要先变成一个辅酶，叫做 coenzyme A，也就是刚刚我们看的构造，后面还有这几样东西啊。这个辅酶可以参与生化反应很多了啊，包括我们说这个，刚刚说，比如说这个葡萄糖氧化要变成两个碳，可以变成叫 acetyl CoA，就是这个意思。那脂肪酸氧化变成脂肪酸，又变成脂肪酸 CoA，fatty acid CoA，啊，所以以这样子的形式，然后它再做一连串的那个反应哈，比如说这个我刚刚讲说，这个葡萄糖变成两个碳叫 acetyl CoA，脂肪酸 fatty acid CoA，啊，进到粒线里变成后来也变成两个碳，也变成 acetyl CoA，然后经过一个 TCA cycle，我们之前已经讲过了，然后再到那个粒线体的那个内膜，然后经过就制成二氧化碳水，所以都以这种 CoA 的形式，acetyl CoA 进入粒线体产生能量，啊，所以这个是需要泛酸，它不是用这个两个碳什么 acetic acid，不是，它就要变成一个这样子的一个，也算是一个高能化合物，再继续形成代谢，好，所以这个很大的一个观念，好，那形成呢，那我们就是说，脂肪酸形成，比如说你葡萄糖它变成脂肪酸，变成脂肪多次变成脂肪了，身上的肥油了，那也是慢慢现在口味 acetic 口味，然后两个碳变成18个碳，所以形成也需要这个泛酸。那刚刚讲的神经髓鞘就是 myelin sheath 啊，刚刚讲的鞘磷脂 sphingolipid 鞘磷脂。啊，髓鞘中间的鞘磷脂，的形成哈，它的形成需要泛酸，它本身是含有磷酸钙，甚至含有这个肌醇，对不对？那内生的胆固醇，我们说这个内生，也就是说葡萄糖在肝脏先变成两个碳，也就是这个 acetyl CoA，这个两个碳，中间又变成6个碳，其中有个酵素哦，如果吃纳豆或者吃药，会把那个酵素挡住，就没有办法形成内生啊，然后这个慢慢变成27个碳啊，所以也是需要泛酸。那神经传导物质 acetylcholine 的形成，虽然我们刚刚有胆碱，在这个形成过程中也是用这个 acetyl CoA 合成这个东西的。讯号传递 signal transduction 啊，在这里也需要啊。刚刚讲到这个肌醇也帮助很多讯号传递啊。哦，褪黑激素哦。其实没有褪黑啦，就是睡觉的时候，我们这个荷尔蒙啊，在中枢线上，在脑后面那个地方，它会增加啊。如果这个形成，我们不需要去吃它的，只要把灯关起来，就比较容易形成。所以睡觉是要关灯，所以呢，这个荷尔蒙形成也需要 CoA 的啊。那血基质啊，我们刚刚说这个血红素上就叫做 hemoglobin，上面有。不，有蛋白质的，有基质的，还有4个铁。这个形成呢，也需要 CoA 的。之前我们也知道它需要 B6，也需要用 CoA。就是说，很多化合物先变成两个碳的 CoA，就是 acetyl CoA，可以形成很多东西的。肝脏中分解药物及毒性的酵素也需要泛酸做辅酶。我们所有吃的药，还有吃的人工添加物，就到了肝脏。这肝脏有分解药物的一些酵素啊，就是。
P450 酵素啊，这些过程中也是有些酵素需要泛酸做辅酶，所以泛酸呢功用很多了哦。好，我们蛋白质形成，比如说氨基酸型蛋白质，那它要变成三度空间构造，就 three dimensional，那所以它需要泛酸的，然后又会间接影响 DNA 的复制，DNA 的复制也会受泛酸的影响。好，这个缺乏症状，体内的能量啊，如果缺还得了，就没有办法产那个让葡萄糖完全氧化，对不对？成二氧化碳水，所以造成烦躁、疲倦、冷漠、失眠、低血糖。好，那这乙醚胆碱就是我刚刚说这个需要胆碱，可是在这形成过程中呢，这个两个碳的要以 CoA 的形式才行，再跟胆碱形成 acetyl CoA，所以这个当后减少记忆力了，然后甚至也会感觉上麻，然后皮肤异常，皮肤感觉异常，还有抽筋啊，muscle cramps 抽筋，muscle cramps，比如说你那个脚早上起来的时候有，是不是有会抽筋，很痛很痛的脚抽筋？啊，还有莫名的不适，也讲不出道理，就是不舒服。睡眠刚刚说，因为其那个 melatonin 荷尔蒙受影响啊，睡眠也影响，恶心啊，有呕吐啊，然后腹痛，abdominal cramps 啊，cramps 就是痛，莫名的不适，严重缺乏者，那当然这些人已经营养不良到一塌糊涂了。这个肾脏啊，就是腹泻，就是肾上腺，这个的皮质需要，因为需要很多能源，这个能源是从葡萄糖来啊，产生二氧化碳水，而在这新陈代谢过程中，我们说 B1、B2、B3 什么铁都参与，那么这口味一定需要，如果缺乏这个能源的话，这个就会腹肾功能不全，那腹肾上面有这个好几种荷尔蒙哈。肝昏迷，这个人已经肝也会有问题，以至于肝昏迷不是这个肝昏迷，就是肝没有办法分解这个有毒的东西，以至于毒跑到脑里面。这个人真的是昏迷了啊，就是啊叫 encephalo，其实是肝啊，这是脑的昏迷哈。好，手脚感到刺痛 tingling，这严重缺乏者，这个就已经昏迷了，对不对？就要住院了啊，这个也是很棘手的事情哈。好，那这个泛酸，普通我们拿来做疗效的，常常听到说，其实有时候头发哈，比如说洗发剂里面放点泛酸，协助抗氧化营养素，抵抗自由基。那又报告说，哎，给他服用多一点的话，1999年报告说，给他涂在，有可以帮助伤口愈合。啊，那还有粉刺啊，有些女孩子有粉刺，英文叫 acne 是粉刺啊。那1995年的研究是 Dr. 这个 Long 是一个中国人了，他说高剂量的泛酸可以减少粉刺，这就是额外的疗效功能。啊，那所以化妆品的洗发精里面喜欢放一点这个 B5。那个，因为在小老鼠的实验中发现缺泛酸会掉发，那当人不晓得这 B5 会不会头上吸收过去啊，所以没有证明的啊。还有这个是一个泛酸，类似泛酸构造的东西，可以减少风湿性关节炎的疼痛与僵硬。好，每日摄取量5毫克啊。孕妇6毫克，这个受乳的妇女7毫克啊，breastfeeding mother 啊，就是 lactating mother 一样的意思啊。谁需要注意补充呢？一般人很少缺乏泛酸，就是说我们泛酸的在很多食物中都有。可是如果有人长期住院，那就靠这个鼻管 tube feeding 啊，或者是大静脉营养注射，就 parenteral nutrition 啊，tube feeding 其实是从鼻子灌食，其实是一些液态食物。那这个是完全是从静脉注射。那常常这个里面不会把很多维生素都会
暂时先不打进去，然后矿物质也不打进去，只打是进葡萄糖之类，甚至一部分打那个氨基酸啊，这些当然要注意哈。那鼻罐其实呢，也要看你的食物的来源哈。那如果说鼻罐只用米浆做的话，那也会缺了，对不对哈？那真的饥饿的人，当然了，他什么都没吃到了，当然也会缺这个缺这个，也很棘手，因为他泛酸参与的功能很多嘛。啊，战俘 （prisoner of war），简称 POW 啊。那战俘的人也是长期饥饿，你可以看出他缺乏的样子了啊。这个已经是到，就是说，因为他已经是各种食物都有，显然是又饥饿又是战俘的，他才会有这个现象。哦，你看嘛，比如说动物、植物都有了哈，肉也有了。我们先讲动物了，肉啦、肝啦、肾啦、鱼，然后植物类呢，我们就说这个又是全谷，显然我们全麦比较好啊，就是全谷类好比较好。蔬菜也有了，终于我讲这个，既然蔬菜也有，甘薯也有哦，这个洛梨简直是营养素，也不错，好几个都是在洛梨有，蜂王浆有哈。好，那酵母当然也是很多维生素 B 类的啊，所以这个这里没有特别提水果，所以这里多加了些蔬菜，水果就是洛梨，洛梨也算水果吧，也像蔬菜。